我要来读108页到111页。我是第8条甲第4条无得分的腔口，大家往下看卖。看到这张字条，我心内真爱叫。一方面，我感觉真善，无想要甲伊算啊。一方面，我毋知影总书记会安怎对全班的同学讲叛徒。我敢会变做孤单的一个人，亲像土灵共款。中昼的时，拢家己一个点点伫教室食饭，无人插伊。迄暝戏搁在搬，我就一个人失神，走去到基地，伫迄张树骹，敢若总书记一人伫遐。副主席，我要警告你，那个涂建龙的爸爸真的是共匪。你乱讲，我才不信。你不用不信，我已经都知道了。上次我看见他的考卷上有他爸爸的签名，我爸说那件事还上了报纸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所以我才会嫉恶如仇，劝你不要和他来往。我没有和他来往。你甚至和他交易，还嘴硬。我们只是交换一个东西而已耶。而已？这可是对基地效忠的问题。你怎么知道你会不会被共匪利用了？哪有这种事？你这个神经病！你不是也想要那个昂阿仙吗？你的基地游戏我不玩了，总可以吧？我再也不想当什么副主席了。什么不玩了？那我就去告老师，说你和匪谍串通。喂，总书记，我看你才匪谍嘞！你不要乱讲话。你才乱讲话，要不然你说说看，你找我来到底想做什么？我要你证明你到底是不是和共匪同一帮的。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不玩了，总可以吧？你如果不照着做，就走着瞧。我要把你们这一帮汉奸走狗的匪谍底细都公布出来。哪有什么底细？你以为我都不知道吗？总书记看我的目神，让我想起前一站的代志。迄日，阮校长伫升旗朝会的时阵，叫阮转去甲爸母讲，爱投票予一个叫做邓阿军的人。迄个邓阿军是总书记因鼓舞新传的人，嘛是校长的朋友。阮校长是查某的，朝会时拢穿光艳的旗袍。阮老爸讲，伊是党的干部，嘛是国台代表。迄天，校长讲，邓阿军是有为青年，是好人，大家拢爱选伊。迄天，阮老爸甲阮阿公伫饭桌食饭的时，我照校长讲的，叫因投票投予邓阿军。结果，阮阿公叫一句：“干因娘！”说了讲，惨囡仔都毋放烟刷。阮老爸嘛讲一声干，讲伊自有投票权，就毋捌转互党的人。所以，隔日总书记问我的时，我就甲这个情形拢甲伊讲。迄日总书记就是安尼看我。你以为我都不知道吗？伊的口气，予我一种讲袂出的威胁，予我真是起惊吓。那你先说，你到底要我做什么？我只是要你把这张纸贴在他家的大门口而已。我看伊把一张白纸摕出来，大约门帘遐长，门帘的2倍宽，顶头的字已经写好啊。我看了，
对伊摇头讲无可能。我不爱，我讲，只是要你做这件简单的事而已啊！你放心，我不会对别人说的。我袂瘾，死嘛无爱。佮用台语佮大声讲一遍。那你就去死吧！要死就死吧，你想做什么都随便你。我佫会记，后来佫无偌久，离婚因兜就搬厝啊。我甲文雅先生讲，阮兜门口互因搭一张白纸，写“叛徒汉奸狗下地狱”。离婚因兜嘛互因搭一张写“汉奸匪谍”。因是因为安尼搬厝，我想起离婚所讲的英雄难救美人，就是迄阵的代志。迄时，我为着即项，要甲西洋的相拍，毋是，是因为有厝边去检举，讲狗仔足吵，狗仔吵嘛无严重到爱搬厝啊。有人佫讲，因老爸为日本走私狗仔入来，上恐怖的代志，就是因毋知影去得失着啥人。伫我面前是黑暗起伏的海影，甲前一暝迄排亲像永远袂离开的红色灯火。我头壳试过总书记写的“汉奸匪谍”迄几个歹看、青正、佮阿爸的大字，我替涂灵感觉到一种讲袂清、说袂明的侮辱，敢若伊是互总书记赶出门的游魂。这个想法伫我心内浮现的时，涂灵就伫面前神秘的海影内面出现，用伊囡仔时的笑面，显明迄个古意佮邪恶的时代。